清平调其一，李白。云想衣裳花想容，春风拂槛露华浓。若非群玉山头见，会向瑶台月下逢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见到云就联想到她华艳的衣裳，见到花就联想到她的艳丽容貌。春风吹拂栏杆，露珠润泽，花色更浓。如此天姿国色，不是群玉山头所见的飘飘仙子，就是瑶台殿前月光照耀下的神女。再读一遍，《清平调》其一。云想衣裳花想容，春风拂槛露华浓。若非群玉山头见，会向瑶台月下逢。